耶，年都没过完呢，个个都出去打工了，剩我一个人在家里面孤独寂寞撒娇浪啊。去哪里打工啊？点上班还有300多天都过年了，在打工，我看你有点颠。嗯，对哦，那不去了。哦，是。耶，小胖墩，整天在窗口里面晃来晃去的干什么？我看一下你有没有，我听他们说每条村都有那个守村人，我看一下，我都晃一年了都没见哪个是守村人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指我是吗？指我。咦，六婶，搞那么多好吃的呀，发财我新年快乐。你想要五包啊？点就这种，我那么老了，我哪里好意思要这种，吃个果可以吧？吃，随便你吃，今天我生日开心老了哟。今天你生日啊？大过年的好日子哦。那我想唱首生日歌给你听。常伟，我吃完这一半呢。Good morning to you. Good morning.